对，讲得好，要么就给来，哎，掌声掌声，你们可以拍手了。干杯，朋友，就让那一切成了罪。十八是那个一场宿醉，明知仍旧被我摘掉装着中的伤悲。今与我举起杯，跟我是干杯。直播嘛，啊，彩排的啊，那个彩排的，谢谢。我们就是这样唱，没人要怎样嘛。奇怪。Yeah.
我再加起。大家好，欢迎拍手。
知道到你忍耐很久了，学人不会这样子。
我们的演唱会还有路人甲，这个人是谁？他在唱老歌啦。不能那种，小木桶会不会唱？会。小木桶你会了？应该会吧。台湾还小。唱嘿。Thank you.
唱得非常好，今天我们熊哥没有跳出来唱，我真的很可惜啊。